妈，你说你过来也不给我打电话，我回去接你啊。儿子，你看你们都忙，妈不想打扰你们，妈自己来了。妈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怎么老是咳嗽呀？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呀？儿子，妈没事，这都是老毛病了。妈，这次啊，你既然过来了，就多住几天，让我呀好好照顾照顾你，正好陪你去医院看看病。不用了，儿子，妈这次来有点事跟你说。有事儿？妈，有什么事儿你尽管说。儿子，你看妈这年龄大了，老毛病又犯了，我这次来是想找你借点钱。妈，说什么借钱呢？我是你儿子呀。再说了，我刚才不是告诉你了吗？让我陪你去医院。儿子，你们都忙，你给妈拿点钱，妈自己去看病就行了。妈，我这里啊有2000块钱，你先拿着，回头不够了再给我说，我再给你。干什么呀这是？慧慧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这妈生病了，我给妈拿点钱怎么了？你给他拿钱，经过我同意了吗？这个家是谁做主，你不清楚吗？慧慧，我知道这个家是你当家做主，这妈呀生病了，我给妈拿2000块钱也不多呀。2000块钱还不多，你当咱们家的钱是大风刮来的呀？你看，我这每个月的工资呀都上交给你了，这咱妈生病了，我给咱妈拿2000块钱，怎么了？你是把工资交给我了，没错。可是你也不想想，你一个月挣那几个钱啊？这咱妈生病了，你让她去小诊所看看不就行了吗？去什么大医院都死不了。儿媳妇儿，你看我这病不能再拖了，我咳嗽的厉害。这诊所我已经去过了，他们看不了。这个钱算我借你的还不行吗？儿媳妇儿，我有钱立马还给你。你说的倒好听，你拿什么还呀？你这么大年纪了，又不能挣钱，这把钱借给你了，不是打水漂吗？你怎么说话呢？这毕竟是我妈呀。家里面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行了，你也别怪我狠心，你这大老远的来了，给你100块钱，拿着当路费。妈，要不这100块钱你拿着吧，剩下的钱你自己再想办法。儿子，这个钱妈不要了，妈自己想办法。你们两个也别吵了，妈走。妈，慧慧，你这么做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过分什么呀？他要是想来借钱啊，他跟那街坊邻居借不就行了吗？我看啊，他分明啊就是找我们要钱的。这100块钱啊，他不要拉倒，我还省了100呢。愣着干什么呀？还不你做饭去？行，这就去。谁呀？不会又是那个老头子吧？慧慧，妈，你来了，快进来。妈，快坐。好，哎，小俊没在家吗？小金啊，在家呢，做饭呢。做饭呀？做了什么好吃的？能做什么好吃的呀？不就是一些家常菜吗？妈，你先坐着，我把他叫出来。小俊，小俊，小俊，来了，妈，你来了。是啊，小俊。小俊，等会儿啊，你多做2个菜。行，放心，等一下妈在咱们家吃饭。这个饭呀，我就不吃了。我今天来呀，其实有件事儿。妈，你来找我们有什么事儿啊？慧慧，是这样的，妈最近手头有点紧，你能不能给妈拿点钱呀？妈，原来你是缺钱了。行，你在这等着，我去给你拿。还是我亏你好。妈，这里啊有1万，你先拿着。行，慧慧，那我就拿着了。这没什么事，我就先走了。行，妈，那你路上慢点。好，妈，吃了饭再走啊。不吃了，不吃了。慧慧，你不是说家里面不宽裕吗？这宽不宽裕啊，得看针对谁。还坐在这干什么呀？还不做饭去？亲家母，这1万块钱
来，你先拿着。亲家母，这钱太多了，我用不了这么多。这个钱我给你，你就拿着。谢谢你，亲家母。哎，你还给我客气什么呀？走，咱们上去。我就不上去了。怎么？你害怕什么呀？有我在，不用怕。走。来，慢点。来，亲家母，坐这儿。妈，你怎么把这个老太婆给带过来了？怎么？她不该来吗？她可是你妈。她不是我妈，她是小俊的妈。你看看她身上脏兮兮的，过来干什么呀？看见她就烦。慧慧，你怎么说话呢？她可是你婆婆。她是我婆婆怎么了？这她呀就是个累赘，整天就知道跟我们要钱。慧慧，你，真气死我了！妈，你们这是怎么了？怎么还动手了？是啊，妈，你凭什么打我呀？还我怎么打你？你刚才是怎么对你婆婆的？你自己不知道吗？哎，亲家母，你怎么回事呀？你怎么哭了？亲家母，没有，我眼里边进个虫子。这样呀，亲家母，你这干什么去呀？我这呀回老家。回老家。亲家母，你看咱们两个也好久没见过面了，走，咱们上去说说话。亲家母，我不去了，我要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不是，这你到底怎么回事呀？你这看着不对呀。亲家，哪里不对呀？是不是那两个孩子惹你生气了？你给我说，我去教训他们。亲家母，你赶快说呀！你是不是要急死我呀？亲家母，我就跟你说实话吧，我这不是生病了吗？想找两个孩子借点钱，可是什么？还有这样的事儿？你说这两个孩子怎么这样呀？走，我带你去找他们。亲家，我就不去了。别说了，走吧。走。你小的时候我是怎么教育你的？要孝敬老人。可是你呢？你是怎么做的？慧慧，这你婆婆她辛辛苦苦把小俊拉扯大容易吗？这人老了都指望儿子，可是你作为儿媳妇儿，你是怎么对待你婆婆的？你作为我的女儿，我都感觉到丢人。以后呀，你别叫我妈，你也不是我闺女。还有你，小俊，我也要说你两句。你作为一个男人，你这样对你妈，你还有脸出门吗？你疼慧慧啊，你惯慧慧，我能理解。可是她做的不对，你也要宠着她，也要惯着她嘛。小俊，你也老大不小了，难道你心里没有一点数吗？你妈养你呀，真是白养了。我看你就是个白眼狼。妈，你别说了，我知道错了。你给我道歉有什么用呀？给你婆婆道歉去。妈，对不起，我不该那样对你。儿媳妇儿，咱们是一家人，妈不怪你，只要你和小军你们两个过得好，妈就高兴。妈，这一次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你的病，等会儿我就带你去大医院看。还有啊，妈，以后你别一个人在老家住了，搬过来和我们一起住，我好好孝顺你。是啊，妈，你看我和慧慧啊都意识到自己的错误了，以后啊你就搬过来和我们一起住，我们两个呀好好孝顺你，伺候你。儿子，儿媳妇儿，我这年龄大了，这也是老毛病了，就不麻烦你们两个了。这病我自己一个人去看就行了。亲家母，你就别再推辞了，你就让他们带你去看病嘛。看好病以后啊，你就从老家搬过来，让他们以后好好孝顺你。行，亲家母，我都听你的。妈，你能这样想就对了。走，咱们俩现在就去医院。好。